大家好，我是梁医生。很多朋友呢得了新冠之后啊，现在正处在咳嗽期，咳嗽的非常厉害。但是呢，有些朋友啊是白痰特别多，有些朋友呢是黄痰特别多，有些呢是黄白相间，有些呢是干咳无痰。那每种咳嗽分别代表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又该怎么来调呢？我今天就一次给你讲明白。我今天尽量呢给你讲得清楚，让你听完就能用得上。那首先呢，我们就把这些咳嗽啊，按照痰的不同分成4种不同的情况，你看你属于哪一种？首先第一种啊，就是咳白痰的。咳白痰的第一种情况最常见的是因为风寒侵袭导致的。风寒侵袭我们的肺，出现呢咳白痰，痰质比较清晰，伴有一点怕冷怕风，并且这个有些人还流鼻涕，喉咙有点痒，一伸舌头，舌苔特别的白。那我们怎么办？是不是把风寒给它去掉就可以了？那常用祛风寒的，比如说通宣理肺，比如说桂龙咳喘宁，是不是就有比较好的散风寒的作用啊？但是不是所有的白痰都是风寒，因为有些人呢，他也不怕冷不怕风，也不流清鼻涕了，他就是咳痰特别多，量特别多，质很稀，这种清白痰，一看舌头舌苔比较的厚腻，有些人还有齿痕，多见痰湿导致的，痰湿蕴肺。那这个时候我们是不是要清肺中的痰湿啊？那我们常用的呢，像二陈丸、橘红痰壳颗粒，它们就有比较好的清肺中痰湿的作用。这个是白痰。你说我不是白痰，我是黄痰。那黄痰多见的是有肺热导致的。记着，白色的是偏寒，要不然就是痰湿；黄色的呢就是偏热。像这种有肺热的人呢，他多半是咳嗽的声音比较粗犷，咳嗽的比较剧烈一些。很多人呢会伴有一些流黄鼻涕的这样的情况，咽喉疼的比较厉害，一看舌头舌苔呢偏黄色。记着黄色和热有关。那我们就用一些呢清肺热的，比如说像清肺益火片，比如说呢像蛇胆川贝，这样的药物呢，它有比较好的清肺热的这样的功效。那如果这些药呢药店里面没有，那你就告诉店员说我要呢清肺热的治咳嗽的药。那第三种情况，那你如果说是咳黄白相间的痰，一会儿是黄的，到了下午又成白的了，那这种情况是怎么回事啊？多见是有外寒而内热，外有寒邪而肺中呢又有淤热，那这个时候呢就会特别容易出现呢黄白相间。那我们最常用的方法就是呢既清外寒又清内热的。那比如说呢，像我们用一个呢感冒清热颗粒，它呢可以呢清外寒而清里热，再配上一个呢清肺热的止咳的药，比如说呢像羚羊清肺比如说呢像清肺益火这样的清肺热的药，这样搭配就非常的合适了。那在西医上讲呢，如果是偏这种白色的稀薄痰的话，多见这个只是多见，比较粗略的怀疑有可能是病毒感染。那我们常用的呢是治病毒的。那如果说呢你是黄痰特别多了，那这个时候我们考虑有可能是叫继发细菌感染。什么意思啊？你现在虽然说呢一开始是因为新冠病毒导致的咳嗽，但是呢因为你的肺的抵抗力下降了，功能下降了，导致这个细菌也过来掺和一脚，叫继发的细菌感染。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一些抗生素，比如说像阿莫西林头孢那这一类的药呢就可以来去使用了。那这是西医上我们比较常见的。那最后一种就是干咳无痰。那干咳无痰的话，那我们多见呢是第一种，就是因为呢肺燥导致的燥邪伤肺。那燥邪伤肺的话，我们常用的一些润肺的药就可以用了，各种各样的糖浆，比如说呢像强力枇杷膏养阴清肺丸秋梨膏那这一些养肺阴的就可以去用上了养阴润燥的药。那最后呢，你说我呢不光是干咳了，咳嗽甚至还有点带血了，那这个时候建议呢赶紧去医院里面去看一下，看看有没有已经出现了比较严重的肺炎的情况。那并且呢像这种伴有手脚心发热，到了晚上睡不着觉，并且呢出汗出的特别多，一睡着了就出汗，那这种多见是已经伤了肺阴了，出现肺肾阴虚了，我们可以去应用麦味地黄或者百合固金来去调。这样的话呢，我们就从咳嗽的痰上来分了4种不同的情况，你看你属于哪种痰，去看看你属于是什么原因导致的，选择正确的药物，这样的话才能达到更好的治疗新冠导致的咳嗽的这样的效果。是不是这样一讲你就能清楚了？仔细的去听一听，看看你属于哪种的咳嗽。好，那么本期课程到此结束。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可以
长按点赞，强烈推荐一下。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